殿下今日这一身，真是压得满堂珠玉都失了色。满京城里，论气度尊皇，再没人越得过长公主去。诸位肯来本宫府上，已是赏脸，再夸下去，本宫可真要当真了。殿下忙了一晚，先垫垫肚子。郡主求见。草民拜见长公主殿下。云儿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女儿心悦王郎，求母亲成全。你叫王坚？是。读书人？是。王郎学问极好，只是时运不济。母亲，你若肯给他机会，他日他定能出人头地。心悦，女儿此生非他不嫁。草民绝不辜负云儿，求殿下成全。郡主，我们有话等收言后再说。我偏要今日说。母亲从来只在意身份体面，从不在意我想要什么。可我与王郎是真心相爱，谁也拆不散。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？女儿知道，今日不说开，母亲还会拿长公主的身份压我，逼我嫁给不喜欢的人。可我不愿意。草民出身低微，可对云儿是真心。若殿下肯成全，草民庇护她一生周全。今日是本宫寿宴，你带着这么个人闯进来，当众跪到本宫面前，是来贺寿，还是来逼宫？若本宫不允呢？若您不允，我便与王郎一同离开公主府，此生不再回来。云姐儿，这是什么场合？岂能胡闹？我不是胡闹，你们谁问过我想要什么？我只想嫁给心爱之人，我有什么错？郡主，先起来，有话回后院再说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碰我？别以为你在母亲跟前多年，就真把自己当主子了。殿下息怒，云儿只是情急，草民出身寒微，本不敢高攀，只求殿下给草民一个机会，草民定会护她周全。护她周全？你如今是什么功名？草民曾中过秀才。如今呢？草民只是时运不济。家中几口人，靠什么营生？父母俱在，上有2位兄弟，下有1妹。草民平日替人抄书，教蒙童度日。母亲，您何必这样逼问？王郎只是暂时落魄，您若肯帮他，他日他定能出人头地。一个连自己都养不活的人，拿什么护你？只要您肯帮他，本宫为何要帮他？殿下，草民对云儿是真心。你若不贪图，为何偏挑本宫寿宴来逼本宫点头？您就是瞧不起他，您眼里只有规矩，从来没问过我想要什么。所以你当着满堂宾客来闹，就是笃定本宫顾着脸面不会拒你，是吗？是，因为我知道，除此之外，您永远不会答应。若本宫不准，你当真要为了这么一个男人与本宫断绝关系？我此生非他不嫁。您当然不懂，您这样的人，活该守着长公主的名头，孤独终老。连父亲都厌弃您，宁可留在外室那里，也不愿回来。殿下，你再说一遍，我说错了吗？父亲宁可留在外头不回府，就是因为您根本不懂温柔体贴。您只知道长公主的体面和权势，压得人喘不过气。他艳羡你，有什么奇怪？云姐儿，慎言，这是你能对你母亲说的话吗？侯夫人不必替他遮掩，你们不过是怕他，才没人敢说真话。一个连自己男人都留不住的女人，再尊贵也是满京城的笑话。郡主，
你怎敢这样辱你母亲？你个老奴婢也敢打我！殿下息怒，都是草民的错，云儿只是一时情急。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本宫问你，你父亲在外养人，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早就知道了。我不像您这么糊涂，父亲外头那个女人不但早有了，现在连孩子都怀上了。大夫说了，是个男胎。您若还有一点气度，就该早点把人接回府，别让朱家的骨血流落在外。您留不住男人，就别再拦着我去求真情。母亲，您不能自己困在这公主府里，还要拉着我一起陪葬。所以你今日当着满堂宾客把朱远州的丑事全抖出来，是想替他讨公道。我只是不想再照着您的规矩活，去请旨断亲的事不必暂缓。母亲是想通了？不是，本宫是突然觉得这朱家比泥潭还脏。我劝您明日就派人把他接回府，他腹中怀的是朱家的根，您总不能不认。郡主，你父亲是驸马，背着长公主养外室是死罪，你竟还逼你母亲认下那女人和孩子！你不过是个下人，也敢议论主子？再敢插嘴，我就割了你的舌头！你说要本宫把她接回来？是，公主府这么大，多养一个人算什么？何况那是朱家的希望。若您肯宽和些，父亲也不至于多年不愿回府。所以，你今日不是只求本宫成全你和王坚，你还要本宫替你父亲排外室、认孩子，这本就是应当的。还有，王郎家里如今日子不好过，母亲，您先给我1万两银子，再拨个宅子给王家住。王郎的兄长缺差事，他妹妹也要说亲，您把2间铺子的地契一并给我就是了。云儿，别说了，长公主面前，草民并非贪图。你不在意，我在意。你这么有才华，母亲又是陛下最信重的皇妹，只要她肯开口，你的前程还愁什么？说完了，母亲只有我一个女儿，您的东西本来就该是我的，如今我拿来给自己未来的夫家，有什么不对？原来如此，本宫还当你今日是求婚，闹了半天你是替外室讨名分，替王家分本宫的家产，替一个男人求前程。既如此，本宫倒也不是不能成全你们。王郎，你听见了吗？母亲答应了。草民叩谢长公主成全，草民定待云儿如珠如宝，绝不辜负殿下。母亲，我知道您舍不得我，等成亲以后，我定常回来陪您。王郎家里那边，你也不必操心太晚。风云阁景致最好，就给我们住。岭南荔枝到了，也多分几筐送去王家。还有王郎的2个兄长，您在府里给他们安排个管事差事。王妹妹说亲，您那2箱绸缎正好给她添出。云儿，母亲，本宫的话还没说完。本宫成全你们，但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从今往后，你不再是本宫的女儿。殿下，你既瞧不上这公主府的体面，必心要和她同甘共苦，本宫便如你所愿。今日之后，长公主府与你恩断义绝。你说什么？本宫成全你，但从这一刻起，你不再是本宫的女儿。殿下，云姐儿年轻气盛，一时糊涂，您便是再恼，也不必到这一步。母女哪有隔夜仇？你威胁我？你以为用这种话就能逼我回头？本宫不是威胁，是给你选，要么和他断了，老老实实做你的郡主，今日之事，本宫替你压下去；要么你跟他走。从今往后，
公主府与你再无瓜葛，选吧。我选王朗，我就是死，也不回你这地方做提线木偶。云儿，我不怕，什么锦衣玉食我都不要，我宁可跟王朗自己过，也不看你脸色。郡主，你真要为了这么个人，连亲娘都不要了？你闭嘴！我偏不要再像木偶一样活着。很好，既如此，你们走吧。你说什么？你既不稀罕公主府的富贵，那便现在滚出去，从今往后，不许再踏进府门一步。不过，你身上属于公主府东西都留下。你什么意思？是长公主府的影卫，拿回来，从发顶开始，一件都别落下。是。你们敢！我是郡主，放开我！王朗，救我！王姐，你说话！本宫说过要成全你，你既看不上这公主府的尊荣，那这些东西你也不必带走。走吧，除了身上这件衣裳，公主府的一针一线，你都别想拿。沈双帝，你这个自私刻薄的女人，我没有你这样的母亲，除非你跪下求我，不然这公主府我此生都不会再回来。酒凉了，换热的来。是。诸位夫人，今日本宫失礼了，小女无状，惊了诸位兴致，本宫先饮一杯，给诸位赔罪。今日诸位都在，方才的话想必也都听见了。朱浅云自请离府，与本宫恩断义绝，自今日起，昭华长公主府再无此女。从今往后，她在外所作所为，与公主府再无干系。若她犯了法，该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，不必顾念本宫。明日本宫会亲自入宫请旨。今日酒宴继续，来人，把本宫藏了10年的红缨烧取来。沈双帝，你究竟发什么疯？云儿年纪小，一时冲动也是有的，你竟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把她赶出府去。她还没出阁，你叫她以后怎么见人？怎么在京城立足？你还要把她身上的东西都扒下来？你是她母亲，不是她仇人。说完了，正好，你欠本宫的账也该一并算了。沈双帝，你当真疯了不成？云儿不过是多说了几句重话，你就要毁了她一辈子。多说了几句，她要银子，要铺子，要差事，还不是为了自己以后过得顺利些？她是你的女儿，你的东西将来不给她，还想给谁？本宫这公主府的体面，宗室的威严，比不过一个穷秀才，比不过一个忤逆女，也换不来驸马一句心疼，是吗？又是这些体面规矩，你就守着这些过一辈子吧。你这样的女人，永远学不会温柔。现在派人把云儿接回来，还来得及。若是不然，掌嘴！沈双帝，
竟敢让一个奴才打我！我是驸马。你是臣，本宫先是君，后才是你的妻。你直呼本宫名讳，以下犯上该打。这些年，本宫给你的脸面太多，倒让你忘了，你朱家今日的一切是靠谁撑起来的。继续。驸马，以下犯上是重罪，请自重。柳氏跟本宫提过，京城有条巷子叫杏花巷。你派人查我？驸马若觉得冤，老奴便替殿下说清楚。杏花巷刘子胡同深处两进院住着沈清饶。7年前，驸马花重金替他赎身。这些年他住在哪儿，吃什么药，见过什么人，殿下这里都查得明明白白。殿下当年在北境替陛下出征，驸马却在京中养外室。如今那女人有了身孕，郡主也知道。本宫怀胎10月生下的女儿，竟能替一个外室遮掩，还去认你这个父亲的外债。你们父女2人，当真让本宫开了眼。既然你都知道，我也没什么可装的。娶你这种满身兵器、不懂温柔的长公主，本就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忍耐。沈清瑶出身低，可她比你像个女人。你以为我愿意天天对着你这张脸吗？你以为你手里有兵，有陛下宠慎，就能永远压着所有人？沈双帝，你看着吧，等宫里变了天，你这长公主的名头也保不住。一个翰林学婿，不会平白生出这样的野心，他背后还有人。到那时，谁还会把你放在眼里？我早晚要让你看着朱家翻身！殿下，要不要现在就把人拿下？不急，伺候本宫沐浴，再去传影卫统领。天亮前，本宫要看到所有暗报。明月西沉，飘君寒灯。殿下不如再歇一会儿。您昨夜未眠，如今这般进宫，奴婢心里发慌。朱远州都敢在本宫面前放肆了，本宫若还能躺下，才真是白活这些年。奴婢昨夜叫人查了宫里的动静，陛下近来独宠灵嫔，太医院和清天院都往他宫里跑，宫里都传他怕是有了。还有魏国公府，这阵子进宫走动的厉害。驸马外室，云儿知情，魏国公府又在宫里活络，这几桩事怕是早串上了。备车，今日这宫非进不可。真的是长公主来了。嘘，陛下今早还要去瞧灵嫔娘娘，说她这胎坐稳了。看来这位灵嫔当真炙手可热。听说她原本只是皇后宫里的宫人，3个月前陛下醉酒，她才突然得宠。长公主到，昭华来了，2个月不见人影，朕还当你把皇兄忘了。皇兄近来气色正好，想来宫中有喜事。你倒没猜错，朕这阵子确实有桩喜事。能叫皇兄亲口称一声喜事，看来这位贵人来头不小。灵儿参见陛下，陛下万福金安。啊！不是叫你歇着，天气凉，你身子又重，跑来做什么？臣妾听说长公主来了，总该来请个安。臣妾腹中的孩子也该给长公主请安才是。就你多礼。昭华，这便是灵嫔。臣妾见过长公主，
早听闻长公主深得陛下沁重，今日一见，果然贵气逼人。原来喜事在这里。灵嫔娘娘年纪轻，难怪皇兄高兴。她已有3月身孕，态相稳当。朕这些日子忙，总算有桩顺心事。说来也巧，她原本流落在外，谁知一查身世，竟是魏国公流落在外的女儿。是吗？那倒真巧了。更巧的是，她与你那位驸马还是兄妹。臣妾昨日听陛下说起时，也觉欢喜。谁能想到，臣妾与长公主竟还有这层缘分。往后若有不懂规矩的地方，还请长公主多提点。既是皇兄心尖上的人，又是魏国公府失而复得的女儿，本宫自当配份见面礼。多谢殿下。长公主府的东西自然极好，只是臣妾是个小家子气的，这种镯子戴着实在不称，反倒压得手腕发沉。灵嫔若是嫌镯子沉，那便是本宫考虑不周。腹中又是贵子，见惯了好东西，自然看不上这旧物。那依灵嫔看，什么样的诚意才配得上你腹中这个孩子？臣妾哪敢挑殿下的理？只是前些日子钦天监监正说，臣妾怀的不只是龙嗣，还是个大贵之人。说句大不敬的，将来怕是要做镇国之主。既然是镇国之主，光有珠玉压不住福气，你说呢，皇兄？臣妾还听闻，当初陛下稳坐江山，全仗着长公主手里那2万精锐。长公主若真疼这孩子，不如现在就把那2万精兵交给臣妾母子暂管。等臣妾这孩子降世，就当是长公主送她的第一份见面礼。陛下，您说可好？你要这2万兵，是为了开疆拓土？皇兄，您教的好妃子，竟连臣妹手里的兵都替臣妹算到20年后去了。够了！陛下恕罪，臣妾失言。护驾兵权你也敢碰？还是魏国公府已经不及，要把手伸进进宫了？灵嫔失德，妄议重器，拖去皇后宫里，让张氏教教他规矩。陛下，孩子，臣妾腹中还怀着您的孩子。臣妹万死，没成想今日入宫贺喜，倒惹得皇兄动怒。你是朕亲妹，兵权之事，朕自然信。皇兄若觉得那只是玩笑，可朱远轩昨夜当众斥臣妹生不出半分柔肠。他说，等灵妃的孩子落地，他便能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这是朱远山早年写给臣妹的承诺。他说，此生为卿一人。可臣妹在战场替皇兄挡刀时，他却在杏花巷抱着外水孙存。臣妹以为自己护住了皇室，没想到朱家早就在算臣妹手里的军功，想换侯爵之位。皇妹受委屈了，此事朕会替你讨回公道。回府去吧，魏国公府若再敢造次，朕绝不轻纵。谢皇兄。皇兄留着那胎，是想吊后面的人。只要灵妃还怀着，朱家就还有翻身的念头。既如此，我就送她一份受不起的富贵。柳氏，咱们这位灵嫔若是失了孩子，你说魏国公府还得起战吗？这不是朱郡主吗？怎么在这儿？不让赊账！你这老狗也不看看本郡主是谁！母亲若知道你们这些小把戏，定要拆了你们的店门，把你们通通发卖出去！
殿下，郡主在门口闹得不像样，王坚躲在后头，叫他一个人在前头冲。落轿。母亲，你可算回来了。您看，我在王家住了一晚，竟成了这副样子。屋里有老鼠，他嫂子还叫我去井边提水。母亲，快叫御医来，我要回凤云阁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所以你是选好了，不再和那个王坚联系了？王郎见不得我吃苦，才送我回来的。母亲，您原谅我这一回，往后我不总去他那儿住就是了。您快带我回府，我想死我的蚕丝被了。等等，母亲，云儿，母女一场，你若真是受苦求个周和，本宫未必不给你留活路。可你今日回来，不是求活路，是替人办事，那本宫就不能再信你了。你放开我！给本宫搜，连对街躲着的那个人一并提出来。母亲，这不是我的。散思迷，只要一点，满府的人都能昏睡不醒。你今日回来，是认母亲，还是来收尸？你把我逼成这样，我凭什么还要乖顺？你宁肯把银钱压在库里，也不肯给我活路。草民冤枉，长公主饶命！草民只是怕郡主回府后睡不安稳，才寻了个助媒的方子，绝无害人之心。本宫给过你机会，也给过你活路，可你回头就带着这东西来害我。本宫养你长大，你却帮着外人算计亲娘。你选的就是这么个货色。是啊，你是长公主，只许你高高在上，不许我给自己找活路。你手指缝里漏一点都够我活一辈子，可你偏要看我烂在泥里。既然你不肯要体面，偏要回来偷富贵，那本宫今日就教教你什么叫皇家不可辱。把人拖下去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些板子就当补上本宫这些年没教你的规矩。至于这个同谋，打断他的腿。沈双帝，你竟敢真的打我！我是你亲女儿，你要打死我吗？救命！救命啊！长公主饶命！云儿，快替我求求殿下！我早说不能回来，是你非要回来。殿下，两人已受了15杖，见血了，还继续吗？继续，谁敢手软，一并打。母亲，疼，女儿知道疼了，求您看在血缘的份上，放我一条活路。现在喊疼，才想起血缘。你在寿宴上教本宫做人，口口声声说真情的时候，可想过本宫也会疼？瞧，你选的情郎就在旁边，却只顾着推你出来。他肯替你挨这一仗吗？回殿下，20杖毙。
拿卷锡子把这两人丢到车里，直接送回王家，转告王家要钱伤钱，一分不给，就当全了这两家的情分。这种东西，再敢在府前晃悠，奴婢便去要了他们的命。不必，他们的后半辈子自有人收拾。本宫曾因那一点念头，给他留了这么多年的后路。殿下，更衣，朝服上的经文压身弦，该进宫了。他们既要抢，那本宫就一个都不留。陛下，长公主殿下求见。朕最厌这种家门里的闹剧，让他进来。臣妹参见陛下。朕听说了，浅云虽不孝，但你杖子20也够了。朱元州那边，你也该收手了。凌嫔正怀着朕的龙种，她又是魏国公府的人，你闹大了，是想叫朕难堪，还是想惊了凌嫔的胎？皇兄眼里的闹，在臣妹这儿是夺命。为了个家事，你要毁了朕的势力平衡。王坚手里的药粉是朱家要臣妹全府的命。胡言乱语！他们岂敢谋朝篡位？他不该谋，可他已经在抢臣妹的命。皇兄却觉得臣妹该把命让出去。沈双帝，你放肆！是陛下先失了约，臣妹今日来，只求陛下兑现多年前那句诺言。长公主殿下万万不可！这一刀是夺嫡前夜臣妹替您挡的。您亲口说过，若有一日臣妹有所求，陛下若退半步，便万雷噬心。朕朱远州这种货色不配占本宫的名，臣妹请陛下即刻下旨，大燕长公主沈双帝休夫。你要把他这一辈子都钉死在耻辱柱上，也要叫魏国公府彻底翻不了身。臣妹要他身败名裂。皇上，大事不好了！永祥宫的凌嫔娘娘见红了。你说什么？陛下，娘娘吃了几口活血的阴冷物，太医院的人都赶过去了。传旨，摆驾永祥宫。那蟹膏是魏国公托人送进京的，凌嫔只吃了一口，插下去也只会落到魏国公头上。那也是他亲手毁了皇兄的指望。走，去永祥宫看看。你可千万要挺住啊！朕苦心经营的局，竟毁在这种蠢货手里。陛下，洒扫太监说，凌嫔娘娘这些日子一直带着长公主送的那只玉镯，还说长公主今日下午碰过那镯子。昭华近日在崇明殿说话那样重，凌嫔又偏偏出了事，也难怪旁人多想。昭华？难道真的是他？长公主殿下到！沈双帝，你果真如此狠心，连皇嗣也要折了！沈双帝，你不认我也就罢了，竟连我的孩子都不放过！陛下，是他盗了这镯子！就是这镯子，陛下，镯子进了臣妾的门，臣妾就肚痛难忍。长公主是要害死皇家骨血，借机报私仇。皇妹，这镯子，本宫确实在这玉镯里，给未来的侄儿留了份念想。你终于肯认了，
就是杀人的东西。既然你们都要臣妾死，那臣妾就把这脏东西砸碎给老天看！敏儿，那是母妃的乳名。臣妹嫉妒这还没落地的孩子能活在大燕盛世，便把母妃临终前留给臣妹的东西送给了他，只想让他沾一点皇家庇佑。可在这位贵人眼里，太妃娘娘留了一辈子的东西，不过是能砸在地上的破烂。贱妇！陛下，他在狡辩，他……闭嘴！你给朕闭嘴！给朕查！凡经手内弹械的人，不论主仆，统统丢进大牢。传旨，查抄魏国公府奴才领旨。来人，把他拖出去！赵华，这一局是朕瞎了眼。修夫诏书，3日后臣妹要见。写，3日后进宫领旨，长公主沈双帝从此与朱家断干净。谢皇兄恩典。这宫里的仗才刚开始起。休书一落，京城的流言会比现在凶100倍。你真想清楚了，17年的指婚说断就断，不觉得可惜？这17年全当是喂了狗，如今能把命收回来，臣妹谢皇兄成全。既然你铁了心，朱家这门亲，朕准你断。殿下，老臣正在替皇室拼命，你这……监正大人，方才本宫跟皇兄提了一句，说休夫之后，本宫怕是孤苦一生。皇兄听了，很是伤感。老臣正要道喜，您的命格刚转了。您不仅不是孤寡命，更是子孙满堂、富贵通天的大贵命。眼前的姻缘断了，那是老天在给您腾位子呢。既然算准了，就写成命批，给皇兄送去。殿下，青天剑改了您的命批，往后不论您做什么，谁也别想再拿可亲孤寡来编排您。圣旨带了吗？已经收妥了。点齐100精兵，随本宫去杏花巷，亲自送朱家上断头台。那个疯妇闹得再大也没用，灵嫔正得宠，只要孩子一落地，我上位不过一句话。爷真厉害，长公主再强，最后还不是得靠爷这样的男人。等我掌了权，就抬你做平妻。他沈双帝不是爱装清高吗？我偏要让他看着朱家的后人怎么把他的家产全拿走。谁敢闯我的院子？沈双帝，你追到这儿发什么疯？你敢闯命官私宅，想过魏国公吗？想过陛下吗？本宫今日来，就是替你们那个还没出世的孩子先讨个说法。朱远州领旨，陛下准了，本宫今日正式休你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驸马朱远州司纳外史，败坏门风，即日起由长公主休弃，削籍逐出。休妻？薛籍？不可能！魏国公呢？灵妃呢？拿着，这不是你想要的吗？带着你的外室滚去过你们的日子。沈双帝，你敢！你现在不是本宫的夫，也不是本宫的人。来人，把他身上这件官袍扒了。哼，沈双帝，你会遭报应的。你一个人迟早不得好死。殿下，你没事吧？
修夫，还真是圣旨亲封。大燕开朝到现在，什么时候有过女子修夫？这昭华长公主真是下死手了，这不是和离，这是把朱家的脸按在地上踩。更要命的是永祥宫，听说灵嫔见了红，孩子没保住。魏国公这回怕是完了，陛下如今明显站在长公主那边。外头都在赌，说您修夫是自断后路，还赌您什么时候低头把郡主接回来。让他们看着，少了那2个人，这府里是垮了，还是更干净了？那午后的谢师宴还办吗？办。皇兄给的2万兵权还在，那些躲着看笑话的副将，本宫得一个个敲醒。还有那些世家夫人都请来。茶会开大一点，开到所有人都知道。本宫要让所有人都看清楚，谁才是这座府里真正的主人。这才刚开始，朱远州、魏国公府，本宫会一笔一笔跟你们算。灵嫔在冷宫受了惊，孩子没保住，人也没了。父亲，父亲救我！我是一时糊涂。逆子！你毁的不是你自己，是整个魏国公府。父亲，这一定是沈双帝一时气狠了。他爱了我17年，不可能真下死手。皇帝借机撤了咱们家一半的人，你现在不只是个被凶的废人，还是御笔亲批的罪臣。父亲，我去求他，我跪在长公主府门口求他，我不要瑶儿了，我把云儿接回来，只要让我回府，我做什么都行。太晚了，沈双帝下了封口令，皇帝也堵了咱们的路，你留在府里只会害死更多人。老爷，夫人带话，长公主既已公开休弃三爷，府里便不能再留一个代乳之人，三爷的住处已经另外安排了。连母亲也不要我了。修夫，母亲竟然休了父亲。坚哥，外头那些话是真的吗？真不真又怎么样？你现在既不是县主，也不是公府小姐，后院的猪还没喂，别在这儿发愣。朱远州被亲人赶出门的滋味好受吗？这才刚开始，你们欠我的，我会让你们一个个都还回来。殿下，宫里传信，被您休掉的那位，在被赶出府的路上出事了。真要杀了，这可是能下蛋的鸡。不杀不行，长公主已经休了朱远州，朱浅云如今没了靠山，只能靠咱们。这鸡不是白杀的，先把他哄住。只要他认了王家，长公主那份嫁妆早晚得落到咱们手里。云儿，我特意让娘把鸡宰了，快喝点，补补身子。我不喝，这种东西也配端到我面前？造孽呀！你自己没本事被赶出来，现在还来糟践我家的粮食，你还当自己是郡主？你现在吃我家的，住我家的，凭什么摆架子？云儿，咱家最后一点像样的吃食都让你这一手给砸了。你爹已经被扒了官袍赶出门了，你还指望谁供着你？既然你吃不下这口苦，那就去长公主府认个错，磕几个头，带点银子回来。王家那边动静不小，听说为了哄朱浅云，把家里能下蛋的母鸡都杀了。他们巴结他是冲着利去的。朱浅云以为自己找到了靠山，其实是掉进了坑里。那王坚怕是快按不住了。那就再加一把火，传信给朱远州，告诉他，他最疼的女儿现在正躲在乡下，看王家人的脸色过活，让他们父女在烂泥里自己咬起来。认错，我为了你跟母亲决裂挨了杖责，丢尽脸面，你现在让我回去跟沈双帝低头？我是心疼你，你在这儿穿粗布吃冷饭，只要你回去掉2滴泪，跟长公主认个错，名分和银子就都回来了。那是你该想的事，你不是说要做顶天立地的丈夫吗？沈双帝连我爹都休了，你让我去求他？你还没看明白，你这个女儿她早不要了。米缸空了，我兄嫂都想拿你的孔雀缨换租，去跪下认错，把银子要回来。是你无能，归根到底
是你无能，你也配命令本郡主？王坚，你敢打我？云儿，是我混蛋，我受苦不怕，可我受不了你跟着我受苦。我就是太爱你，才想让你体体面面做回郡主。你若怨我，我现在就去上吊，赔你这一巴掌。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坚哥，别说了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。殿下，槐树坡那边王坚动手了，打完又跪下求饶，朱浅云信了。意料之中，打一巴掌，再哄两句，这种男人最会用。王家的米缸可等不了他的深情，派人去杏花巷，把朱远州那几个旧仆引到槐树坡。我要让朱远州亲眼看着他最疼的女儿是怎么被人踩进烂泥里，又是怎么为了几个铜板回头算计亲爹。云儿，我不是打你，我是恨我自己没用，我是怕失去你。你若还不解气，现在就拿簪子扎瞎我的眼。他如今什么都没了，只剩我。若连我都不信他，我受的那些罪算什么？别说了，王老，我知道你难受。母亲就是想看我死在这破院里，我偏不遂她的意。可租子明天就到期了，长公主放了话，书铺都不收我的字。云儿，若连1两银子都没有，全家明天都得挨饿。这点事还压不垮我。礼部尚书家的婉婉，陈将军家的幼女，从前都围着我转，他们不会不管我。去，哪来的大秋风的？府里谢客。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去回婉婉说长公主的长女要见她。回了吧。礼部尚书府认的是昌平郡主，不认被休除宗籍的弃女，别让她进来，脏了地方。连她也嫌弃我，沈双帝，你真要把我逼到这一步？哟，这不是为了情郎私奔的小郡主吗？怎么沦落到拿这点东西换钱了？滚开！我是长公主府的人。长公主有令，谁敢动她，死！去！老太太今日供佛，不见你这种晦气人。我和陈佑有旧情，求你替我回一声，当初我带她进宫赴宴时，不是这么说的。这种秃银簪，主母看一眼都嫌脏。你既然进了王家的门，就烂在王家吧，别连累将军和长公主不快。母亲只有我一个女儿，只要我熬下去，再过几年，她总会接我回去的。哟，郡主娘娘那通天的本事呢？怎么连一吊酒肉都没给王家拉回来？他们不肯见我。没用的东西！老娘杀鸡炖汤供着你，你什么的都没带回来，没钱就去刷锅。王家不养白吃饭的丧门星。放肆！我背后是长公主府，等母亲消了气，我迟早要你的命。长公主府，你还没醒呢。沈双帝现在捧着心血脉，哪还记得你这个废弃？你这身朱家傲骨能换几口饭？想活？行啊，沈双帝的银子你要不回来，就靠你这身皮肉替王家撑过明天。你胡说！你若爱我，怎么会说这种话？爱，当初不是你自己说要靠一双手活出骨气吗？怎么现在就要放弃了？我是他唯一的女儿，只要我想法子递句话。唯一的女儿，全城休书贴出来那天，你就已经是弃子了。长街上你被打出血，沈双帝连头都没回，你还不明白？在他眼里，朱浅云早就死了。他把你扔进王家，就是要看你烂死在这儿。殿下，王家已经彻底翻脸了。朱浅云在王家连条狗都不如，没了长公主府的身份，她在王坚眼里本就是个出气的物件。若王坚真把她折磨死了，死太便宜她了。告诉暗卫，吊着她的命，我要她亲眼看着我再嫁生子，看着她拼命想要的东西一样一样从她眼前过去。还有一事，朱远真带着刀往槐树坡去了。
你不是要跟那书生共卫难吗？如今怎么把自己弄成这样？你还有脸说我？若不是你养外室败露，天天挑唆母亲，我会落到这一步？放肆！你怪我？我不怪你，怪谁？你说母亲见我吃苦就会心软，结果呢？她当众打我，断我的路，王家把我当牲口使唤。够了！现在只有一条路，回长公主府认错，服软，求她回心转意。认错？那我以后岂不是一辈子都要被她踩着？被踩也比烂死在王家强。她再狠也是你母亲，你多哭几声，再提你是她唯一的血脉，她未必不会心软。好，那就回去。殿下，臣糊涂，臣被朱由蒙了心，求殿下看在17年夫妻情分上，饶臣这一回。母亲，女儿识人不明，诬陷外人，求您原谅女儿。母亲，我是您唯一的孩子，您不能真的不要我。唯一的孩子？不，马上就不是了。母亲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不可能，我才是他唯一的女儿，公主府的一切都该是我的，不可能！你怎么会有别的孩子？你哪来的孩子？沈双帝，你竟敢背着我和庞的男人！驸马爷，您早被休了。这满京城谁不知道，您是被逐出门的废墟。闭嘴！我是昭华长公主的驸马，她凭什么怀上野种？朱远州，休书是圣旨，你有什么资格过问本宫的私事？你是我的妻，你怎么能怀上别人的孩子？你在杏花巷搂着外室时，可想过我是你的妻？你让女儿在寿宴上害我时，可想过我是你的妻？你不肯认的，是你离了本宫，什么都不是。你胡说！若不是有奸夫，你怎会突然怀孕？驸马爷，慎言。不是假的，母亲真的有了旁人，我不再是唯一的了。他是谁？沈双帝，你就是为了这么个男人休了我？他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能给本宫的孩子一个清白出身。至于你，只会给沈家丢人。你算什么东西？这是我和沈双帝之间的事，轮得到你插手？在下楚策，太傅府幼子，殿下如今有孕，听不得污言秽语，在下自然要替殿下挡一挡。更何况长公主与您正直已断，早就恩断义绝。朱大人如今这般，实在有失体统。楚策，你竟真的找了新人。楚策，殿下，既然你们想知道，本宫就说个明白。这位是楚策，也是本宫腹中孩子的父亲。待孩子落地，本宫会入宫请旨。他就是本宫未来的新驸马。你敢另嫁？沈双帝，你竟敢在我还活着的时候，带着野种和别的男人成亲！本宫为何不敢？休书在前，圣旨在前，你配不上本宫，本宫换个配得上的，难道还要为你守活寡？母亲，你有了新孩子，那我算什么？你真的不要我了吗？柳氏，送客，本宫倦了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爹，我们真的回不去了。楚策，沈双帝，你们想双宿双飞，做梦！爹，你去哪儿？想报仇吗？老夫手里倒真有一条能把那个孩子和楚策一起拖下去的路。看样子，你不但没把长公主哄回来，还在那小白脸面前又丢了一回人。父亲，沈双帝他有了身孕，他还要让楚策做新驸马。闭嘴！他若顾念旧情，就不会当众休夫。
你如今在他眼里就是块碍眼的烂抹布。朱家不养废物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要么让他认回你，要么你就滚出族谱，自生自灭。可他铁了心要另立新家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他要立，你就不能毁了吗？站起来！王坚，朱浅云在你那儿可还听话？云儿到底是郡主脾气，不过如今住在王家，身不由己的时候自然好多了。既如此，便让她尽快怀上。有了孩子，再把事儿闹大。长公主的亲生女儿若挺着肚子被逼做妾，清白尽毁，你猜沈双帝还能不能坐得住？不错，只要她怀了孕，再把王家要纳她为妾的消息传出去，沈双帝绝不会坐视不管。若真能回府，国公爷放心，草民定会努力。父亲，坚哥，你们竟要把我卖了！此事不能拖，拖久了，长公主那边孩子坐稳，楚家就真进门了。国公爷放心，云儿如今在王家，早不是从前那个碰都碰不得的郡主了。只要我哄一哄，她总会认命。她骨头硬，可脑子蠢，真逼到头了，她只会更想回长公主府。到时候你做做样子，她自己就会往这条路上走。原来你们不是在帮我，你们是在分我，拿我的肚子和清白换你们的前程。谁？小姐，滚开！去公主府，只要把方才的话告诉母亲，至少还能留条退路。就算我去说，他会信吗？就算他信了，会认回我吗？可若这局成了，我挺着肚子站到公主府门前，他还能不管我吗？不行，我得回去。我不去告密，也不去求那点未必会给我的怜悯。我要顺着这条路，自己走回长公主府。地上滑，边角还有冰。殿下，小厨房炖了血燕，太医院说您胎相稳了，只要再养些日子就好。府里上下都盯着，后门进出的人也都查过了。你倒像把本宫当瓷做的。柳嬷嬷说的对，殿下如今不比从前。今年这雪倒下得好，是个好兆头。磨蹭什么？洗个衣服都洗到天黑。他们知道我现在不能出事，也跑不了。只要肚子争气，我就是他们敲开公主府门的筹码。忍吧，只要真有了，今天踩我的人一个都跑不掉。云儿，我刚从城里回来，公主府要给那孩子办满月宴了。满月宴？满京城有头有脸的人都会去，到时候你挺着肚子往门前一跪，当着所有人的面哭，他认还是不认，护还是不护？满月宴那天，宾客都在，我要是闹上门去，逼的就不只是公主府。他若不认，就是眼睁睁看亲生女儿在外受辱；他若认，公主府的大门就得重新为你打开。那就等。等什么？等我肚子里真有东西。这一次，我不回去求，我要他当着所有人的面，亲自把我接回去。好，这才是我的云儿。拿我当棋子，那就看看最后到底是谁借谁的手翻身。殿下，前院中庭都布置妥了，贺仪已入库，席面减了3成。孩子办满月，不必张扬，体面到了就够。我去前院看看喜账。暗卫传回消息，朱远州、朱浅云和王家这几日都不安分，像是想在满月宴上闹事。怎么闹？他们想拿朱浅云如今的惨上做文章，若她真有了身孕，就当众逼您认人。到时候宗室权贵都在，最容易拿舆论压您。还是老招数，拿亲情旧情压本宫。那要不要提前拦在门外？不必，让他们来。殿下，本宫若拦着，他们总觉得自己还差一口气。可若在满月宴上，当着满京城的面，把最后那层皮撕干净，这场戏才算唱到头。奴婢明白了。
听起来明日不太平。旧人不甘心，想来闹，要我提前把人处理了？不用，这事不该避。明日我让人把前院和花厅都看紧，你只管坐着。他们敢来，我就让他们自己把路走去。明日谁敢来闹，我就让谁当众露底。这件正好，太破像假的，太新又不够惨。明日你就穿这个，最能勾那些贵人夫人心软。还愣着做什么？明日那样大的场面，眼泪也得给我练出来。你哭得不够惨，长公主怎么丢脸？无论用什么法子，我都要回去，哪怕是爬，也要爬回公主府门前。小世子生得真好，将来定有福气。借您吉言。长公主如今总算熬出头了。今日只说孩子。母亲，我如今无名无分，跟着王坚，又有了孩子，王家逼我做妾，您真的要看着我和孩子一辈子抬不起头吗？我知道错了，可我到底是您的亲生女儿啊！若真做了妾，确实难听。到底是亲生女儿？谁可怜她，谁带她回去。本宫不认。别叫本宫母亲，你挺着肚子穿成这样，闯进我儿子的满月宴，不就是想逼本宫当众认你？殿下，云儿只是走投无路。她这身行头，她是这套哭词，什么时候跪，什么时候喊亲生女儿，都是谁教的？原来是做局，在满月宴上唱这出，太难看了。不是的，我只是想回家。本宫给过你机会，是你自己不要。如今肚子大了，路走绝了，才想起公主府是家。可我肚子里到底是一条命，那是你的命。你怀谁的孩子，去求谁，谁逼你做妾，你就去撕谁，少拿本宫的脸给你垫路。殿下真要当众连亲生骨肉都不认，不怕世人寒心？拿女儿的肚子当梯子使，你怎么不怕世人寒心？他不是来认错的，是来逼宫的。来人，把这两个人请出去。母亲，你说什么？谁可怜你，谁带你走。本宫不认。长公主，她终究是您亲生女儿，如今又怀着孩子，您又何必？他逼本宫成全他和外男，索要家产，待要回府害本宫。如今走投无路，哭两声就想一笔勾销。谁心疼他，谁带他回去。公主府不收祸根。云儿纵有错，也是你身上掉下来的肉，你真忍心看她做妾，看着你的亲外孙受辱？亲外孙，本宫给过他机会，是他自己选了王欣，选了出府，选了害我，选了今天挺着肚子来逼宫。一个不随皇家姓氏的女儿，不要也罢。我错了，我能改，我只是想回家，我肚子里还有孩子。不是本宫要不要你，是本宫嫌你脏。沈双帝，你非要做这么绝？把满月宴闹成这样的人，是你。拖下去，本宫儿子办满月，你们偏要来闹。本宫若不让你们真疼一回，你们还当本宫在讲旧情，打断朱远深一条腿。你疯了，沈双帝！你敢！沈双帝，动手！母亲，你怎么能？张嘴20！不要！救命！谁敢替他们说话，就一并丢脸。沈双帝，你个毒妇！别打了！我说，是父亲让我这么做的。他说，只要我怀上王坚的孩子，你就不得不认我。这身衣裳也是王家婆子剪破的。继续说，
他还说，只要我进了门，等孩子生下来，就有办法让这府里重新姓朱。这就是你给本宫备的满月贺礼。诸位都看清了，这便是朱家的情分。滚！殿下，累了。还没完，王家和那药粉的源头一并拔了。都是父亲逼我的，是他叫我来闹来哭，说你一定会认我，不是我想这么做的。你这孽障，如今倒把脏水泼到我头上！你还算什么父亲？你们都想拿我换公主府的门路，凭什么出事了让我担？母亲，我全都告诉您，父亲和王坚盘算着拿我肚子里的孩子逼您低头，您信我这一次好不好？太晚了，你现在说实话，不是知错，是怕了。朱远州盘算你的时候，你不是没听见。你若真有良知，早该来公主府报信。可你没来，你选了顺着他们的局走，因为你觉得只要孩子还在肚子里，你就还有机会。不是本宫没给过你，是你自己一次次把路堵死。乖。凭什么？没有这个孩子，你就只有我一个，公主府的一切都该是我的，我才是你的女儿。直到现在，你想的都不是毁，是抢。从今日起，谁敢接济他们父女，便是与本宫为敌。公主府上下见此二人如见温祸，不必通报，不必留情。老王妃，您最疼我了，您帮我求求情。没了，全没了。今日之后，再没人敢认我。沈双帝，你真要把我们父女逼上绝路？绝路？朱远州，你到现在还没明白，这不是本宫逼你们，是你们自己走到这一步。寿宴逼婚，离府下药，满月宴上还敢闹？你们不是没路，你们是非要往本宫跟前撞。本宫不要你们死，本宫只是不想再看见你们。殿下有令，今日在场诸位都听清了，往后谁若明里暗里接济着父女二人，便是与昭华长公主府作对。诸位可都记住了？记住了。拖出去。沈双帝，你会遭报应的，你一定会遭报应的。殿下，孩子醒了。绝路是你们自己走出来的。开门！快开门！三爷，狗奴才，还不快扶我进去！三爷，国公爷有令，您不得再踏进国公府一步。你说什么？国公爷说了，府里再没您这位爷，您闹出的事，国公府担不起。放肆！我是魏国公的亲儿子，我要见父亲。那不是前驸马吗？听说被长公主打断了腿，连亲爹都不让进门，得罪了长公主，谁还敢留他？滚！都给我滚！我是魏国公府的三爷。老奴传国公爷的话，今日起，您的名字从族谱除去，往后生死与国公府无关。你再说一遍！从今往后，朱远州与魏国公府再无干系。我要见父亲！你算什么东西？你敢替他传话？国公爷不会见你。您若还顾着一点脸面，就别在门前闹了。刚送来的信，瑶儿畏罪自尽，孩子也断了气。国公爷说了，既是您招惹的人，就由您一并带走。瑶儿，谁干的？是谁干的？滚出来！给我滚出来！怎么，你不是最宝贝他吗？如今人送出来了，你倒受不住了。是你，你敢动他？你竟敢动朱家的骨血！朱家的骨血，你也配提朱家？从前长公主还认你，我还得给你几分脸。
如今长公主休了你，陛下厌了你，国公府也要把你除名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也配把这些脏东西留在我眼前？如今你被像条狗一样踢出来，你的外室，你的孽种，自然也得跟着一起滚。朱远州，这就是你的报应，你的尊誉没了，你的外室死了，你妄想翻身的孩子也没了，你就抱着他们，在这里慢慢烂吧。没有了，全都没有了。我是驸马，我是昭华长公主的驸马，你们都认得我，你们以前都认得我。疯了吧？抱着死人满街走？我没疯，我是驸马，睁开眼看清楚，我是驸马。什么驸马？早被休了。瞧他那样，魏国公府都不要他。以前入宫，你们都得陪笑叫我一声驸马爷。以前赴宴，世子公子都要敬我3分。原来没了沈双帝，我什么都不是。哪来的疯子挡路？滚开！你说谁是疯子？你说谁？我是谁？我是谁？我是驸马，我才是驸马。我是驸马，公主，你来接我了。让开！让开！找死啊！哪来的疯子？我是驸马，昭华长公主。朱公子，我敬你一杯。撞成这样还没死？一个满街抱死人的疯子，死在这儿倒也干净。什么驸马？不过是个没人认的烂人。都围着干什么？散开！还活着吗？还有口气，先拖走，别挡路。刚送来的信，朱远州被马车撞了，还剩一口气，被差役拖去了诚心医馆。殿下，朱远州出事了。知道了，从寿宴拖到今日，这笔旧账总算清了。夜深了，睡吧。王相公，对不住，家里老人说了，最近不能沾晦气，这古修等开春再说吧。王家嫂子，前头欠的3两银子先结了，再赊，谁敢沾你们家？奸杀的！你们这群势利眼！都怪你这个扫把星！你要不是长公主不要的烂货，咱们家能落到这一步？还当自己是郡主呢，害得家里连米都买不起。你肚子里这块肉，要是换不来银子，也是个赔钱货。又没接到活儿，书铺不收字，学处不用我，连笔墨铺都不肯接账，留在京里就是等死。那怎么办？走，收拾东西，出京。再拖下去，全家都得饿死。我不走，你说什么？我不走，只要我还在京里，总有一天母亲会回头看我，我还能回公主府。回公主府？你做梦！一旦出了京，我就真的什么都没了。王坚，我肚子里还怀着你的孩子。正因为有这块肉，你才得跟我们走，哪怕死，你也得死在出京的路上，别留在这给王家招祸。不，我不能走，出了京，我就真完了。我不走，只要我还在京城，母亲早晚会后悔，她一定会接我回去。接你？长公主要真想要你，能让你在这破院里熬到今天？满月宴上说的还不够清楚，不要也罢，你还真当自己是郡主？闭嘴！我是她亲生的，她只是在气头上，等她气消了。她现在有儿子，有楚策。朱浅云，你在她眼里早
就死透了。不，只要我还在京里，我就还有机会。我只问你一句，你走不走？不走，我死也死在京城！你个丧门星，粮铺不卖米，邻里躲着咱们，你还想拉全家陪你饿死？是你们王家高攀了我，不是我欠你们的。你们等着，只要我留在京里，母亲一定会后悔。既然他不肯走，那就抬着走。你不肯体面，那就只能像件行李一样被抬出京。放开我！我是郡主，王姐，你陈天黑出城。别怪我，离了京城，你还能给王家换最后一份彩礼。放开我！等我回了公主府，我要你们全都不得好死！都到这一步了，还摆郡主架子。长公主若还要你，能让你在我王家耗到今天？别伤着肚子，别的地方随便绑，只要把她带出京，就算完事。你说过要护我一生，原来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一件货物。我要和王朗共享繁华，你选他，还是选本宫？我错了，我丢掉的不是束缚，是我唯一的退路。母亲，夜深了，抱回摇篮吧。再抱一会儿，这孩子睡着了也不肯松手。娘在。听清了。这么小，倒会挑人讨巧。乳母说她醒过这一阵，等会儿又该睡了。从前我看重情分，如今才知道安稳更难得。殿下，年后几笔旧账都理清了，府里的铺子庄子也都按您的意思分了管，外头那些脏事儿也都收干净了。城上医婆那边传回话，朱远州前日夜里没了。知道了。至于王家，前2日也出了京，如今满京城都知道公主府有小世子，有新驸马，再没人提他们了。过去了就该翻篇，不值得的人死活都与我无关。往后我终于能睡个安稳觉了，这才是本宫要的日子。从前我也想过这样的日子。我选王朗，我就是死，也不回你这地方做提线木偶。你信我这一次，好不好？如今再看，您总算活回自己了。从前您顾着朱家，忍了太多，如今那一家子都烂透了，才算干净。从泥潭里爬出来，从来不靠天长眼，只要够狠，断得够尽，天不应我，我也能生生杀出这条路来。这小家伙胆子倒是大。那是自然，毕竟是本宫养出的种，像我。胆子大些好，往后总不至于任人拿捏。奴婢先抱世子去喂点水。有些话我从未对那些人说过，他们后悔与否是他们的余生报应，但我愿不愿意原谅是我的人生恩赐。这满城风雨早已临不到本宫身上，这人生下半场何时轮到旁人做主？